500磅的杠铃划船，也就是227千克，这个重量对于健美祖师爷来说就是常规的训练。但是现实生活中能拿起这个重量的人可以说是少之又少，就更别说再去做杠铃划船这个动作了。今天轮子哥和大男孩将要挑战一下500磅的杠铃划船。首先呢是轮子哥开始表演。我们大家能够看到，这边轮子哥做的呢是触地式的杠铃划船，偏向于爆发力。相较于罗尼做的，他这个碰到地面后呢会有反弹的作用力。最终他是一共做了10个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大男孩的表现。大男孩的动作呢做起来要比轮子哥轻松多了啊！到底是巨鼻哥5%战队的成员，这个力量呢果然是不一般。最终他也是做了10个。健身的人都知道，杠铃划船是个技术难度非常高的动作，特别是髋关节与膝关节再配合肩关节的联动。然而呢，罗尼做的是相当的丝滑流畅，而500磅杠铃划船，罗尼是做了8个，而且动作呢非常的标准。